健康台湾欢喜做伙行采购活动，伫行政院政务委员陈时中、健保署署长施崇良、药防局主委涂大松、立委陈廷辉以及台南市医师公会罗俊良理事长等贵宾卡路甲开事务后，为健保署南区业务组出发，总长3.6公里，行经65个府城古迹，最后来到凯基药防局，现场设有生态病院、基美病院、部立台南病院等医疗院所，适当宣导健康资讯。中西区公所以及北区公所进行天高热灾害防治等卫教宣导，以健康的活动规划，共同庆祝健保30周年。健保30，健康台湾。我们选择台南呢来举办这个欢庆健保30年，那同时呢也借这个机会来宣扬健康台湾的理念，希望国人更健康，健保可以永续的发展。当然也要在这个机会里面呢，感谢玉皇宫哈，那过去呢给我们捐赠了那么超过2700万，在偏乡的一些医疗的设备的捐赠，还有这个居家的照顾的远距医疗，那么对我们民众的照顾那么如虎添翼啦。所以我们接下来希望透过政府还有民间跟民众大家的合作，让健保可以永续发展，大家也更健康。资方这些善男信女，大家有钱捐钱，有钱出力这样的话，我们集合了大家的这些捐款，那捐款用在我们刚好健保署有这个机会了也让我们这个公庙可以透过信仰反馈到整个社会了。所以其实这个也是整个社会资源最好的一个方向，也是这个优良我们传统公庙文化的一个提升啊。主办单位透过采购嘉年华活动，邀请民众走出户外，做伙响应运动风气，同时嘛提升了自我健康照护意识，甲大家做伙活出健康甲快乐。记者张秀仪采访报道。